香港大学专业进修学院同保良局为回应社会对高等教育的需求，合办香港大学专业进修学院保良局社区书院，简称港大保良社区书院，主要为中学毕业生提供优质副学士和高级文凭课程。书院由2006年成立至今，为年轻人提供多元化的升学途径，透过互动的教学模式，提升学生的知识和技能，为将来升学就业做好准备。港大保良社区书院可以说是糅合两大机构的办学优势，其中香港大学专业进修学院 HKU Space 拥有丰富的营办专上教育的经验，学院在2000年成立香港第一间附属学院，提供副学士及高级文凭的教育服务。而保良局教育服务覆盖层面广泛，由学前教育以至中小学教育一条龙，在社会服务方面更拥有庞大的网络。两间机构彼此携手合作，能够发挥相辅相成的作用。课程方面，本书院开办的副学士及高级文凭课程由香港大学专业进修学院 HKU Space 审批，所有副学位跟依照香港大学的制度经 HKU Space 颁授，课程质素有保证。课程范畴方面，副学士很注重通识的培训和一般知识的探索，学术性就较为浓厚的。高级文凭就比较专注专科的培训，学科的范围一般比较专业，和亦都很注重同同学拿到一些专业的资格和认证的。两个课程的主要分别是，副学士有60%的课程就是通识教育的，40%就是专科的课程，而高级文凭就是刚刚相反，就有40%就是通识，而60%就是专科的培训。至于同学应该怎样去选择副学士或者高级文凭呢？坊间有很多误解的。其实副学士和高级文凭的学历是均等，两者同样可以升读大学，只是如果同学大约了解自己的兴趣和日后投身的专业的方向，就应该选择高级文凭学多些专业的知识。同学如果不太清楚自己的兴趣和方向，但是又想继续探索不同的知识领域，就可以选择副学士了，用两年的时间去学习不同的范畴的知识，从中找到自己的兴趣和方向。至于入学的要求，如果同学在香港中学文凭考试取得五科第二级，当中包括英文科和中文科，就可以直接入读两年制的副学士和高级文凭。修毕之后可以入读本地大学，或者升读英国或者澳洲三年制大学的二年级，或者北美洲四年制大学的三年班。本书院的副学士和高级文凭的学历已经获很多海外大学的承认了，毕业生可以报读他们的学士学位课程。每年 HPCC 的毕业生都能够升读本地不同的大学，修读他们心仪的学科。现在就等我们看看部分同学的出路和心声。Professor 他们都给了很多升学和就业的资讯给我，令到我更加清晰未来的路向。咁喺呢個 course 入邊咧，咁我就了解多咗關於 nutrition 嘅嘢啦。咁等自己知道咗，原來自己好中意喺 nutrition 呢一方面發展嘅。咁所以好後來緊入個 conu 嘅時候咧，我都會揀咗 science 呢一科嚟讀啦。佢嘅老師都係相關範疇嘅專業人士，而部分老師更加係香港大學嘅教授。我曾經 HPCC 咧就擔任一啲學生大使嘅角色啦，咁就係令我可以改善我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啦，同埋啲嘅溝通技巧。除了 Polly、Cathy、Ken 和 Parko 之外，每年还有不少毕业生成功升读香港大学。在2011年升读大学的毕业生中，超过三成副学士毕业生升读香港大学。而我们的毕业生亦不只限于升读港大， HPCC 毕业生入读其他本地大学的比例亦相当之高。咁一嚟學習環境好啦，二嚟咧師資係好好嘅，佢哋個個都好熱情啦，同埋本身喺嗰個範疇都係做緊嘢嘅。咁係佢教俾我哋嗰啲咧，都係 hands-on experience 啦。咁到而家上到嚟大學，我哋覺得自己學嘅嘢係即係比人哋行快一步嘅。
HBCC 很好提供了很多不同的科目给我们去选择。在读的时候我自己都发现了我对社会学很有兴趣，加上在 HBCC 里面的老师和同学都很好，在很好的环境之下，我最终都完成了自己的梦想，入到来中大读社会学的。这个房地产管理的课程有一个 topic 是讲这个全球化，老师透过不同的讨论和实地的参观，令我更深入了解到这个全球化这个现象。这个是我揀中文大学全球研究学系最大的原因。我们的讲师都是一些很有社会经验的老师，他讲一些房屋问题的时候也都会涉及一些社会的深层次的矛盾，从而就掀起了我对社会科学的兴趣，想去寻根究底。所以呢我就揀了这个科目，就去实践我的理想。Career Center 咧係我哋 HBCC 一個好強大嘅 backup 啦，佢會定期搞啲 talk 啦，同埋咧好熱心提醒咧同學幾時要報大學啊，咁我覺得都會增進咗同學啦入翻大學嘅機會嘅。之前嗰三年咧做過 student ambassador， 咁呢啲工作經驗咧令到我更加識得喺 interview 度點同人溝通同埋表達自己，令到我更加容易咁入到大學嘅。就好似 Katie 咁样，每年好多商业学高级文凭嘅毕业生升读不同大学嘅商业学士学位课程，主修工商管理、会计、市场学或者其他不同范畴嘅课程。咁其实除咗老师同埋学校方面教咗我哋好多关于酒店嘅知识之外咧，咁都有好多side visit 啊、field trip 嘅机会俾我哋，咁俾我哋去增广我哋见闻啦，同埋實踐我哋學到嘅嘢。學校都俾咗唔同類型嘅 placement 俾我哋啦，例如去旅行社啊、會展啊咁樣做嘢啦，咁亦都俾我哋參與一啲好國際嘅大型 event， 即係例如Rugby Seven 啊、International Film Festival 咁樣。除咗 Gatsby、Athena， 每年仲有唔少畢業生成功升讀理工大學。喺2011年成功升讀學士學位課程嘅畢業生中，四成高级文凭毕业生成功入读香港理工大学。正如他们两个所讲，课程所学的知识要通过亲身实践才可以融会贯通。除了 Gatsby 就读的旅游及酒店管理， Athena 就读的旅游、会展及节目管理之外，书院其他课程好像酒店管理、体育及康乐管理以及房地产管理等不同的高级文凭课程，都会安排学生在课余又或者是暑假期间去到不同的机构进行实习，吸取实际工作经验。在奖学金和奖励计划方面，书院设有大约300万元的奖学金，比在文凭考试考到优良成绩的新生最高可以获得豁免首年学费。另外，为了鼓励同学争取更佳成绩并积极服务同学贡献社区，同学还可以得到由保良局董事会成员、社会贤达以及其他团体又或者公司慷慨捐赠的奖学金、助学金和计划赞助，总共超过30项。已经完成心理学副学士课程的董怡林 Honor 就曾经获得海外学术交流奖学金，去到英国修读牛津大学辖下的英语教师课程。去年我很开心就得到学校颁授的海外学术交流奖学金，去了英国牛津大学辖下的英语教师课程，就跟各个地方的海外老师去交流小班和大班教学的心得。因为只身到英国去上堂，所以就比较紧张，但是也都很兴奋很期待。在课程与课程之间，我们就去了英国牛津大学的花园，也都去了英国著名的公共博物馆。期间学校还带我们去了一个旅游胜地 Bath， 当中的见闻令我获益良多。Honor 亦分别获得英国 University of York、 University of Nottingham 以及 University of Kent 取录，修读心理学学士学位课程。书院教学大楼位于铜锣湾，楼高19层，教学设施一应俱全。书院共有40个课室和演讲厅，定期举办不同类型的讲座，以及安排中学生到校探访。另外，教学大楼还包括图书馆、电脑室，而礼堂亦是一个多用途的运动场，设有球场和攀石场，给学生课余时舒展筋骨。而17楼是学生发展资源中心，多位升学辅导主任经常举办有关升读大学、就业、个人发展及辅导等工作坊或者活动，
为同学升学、就业及个人成长作好准备。书院五楼是学生会办公室和学生休憩处，令同学有一个舒适的地方进行小组讨论或者是研习。为了制造更多练习英语的机会，打好语文基础，书院更加会在英语方安排定期的英语活动。书院亦设有很多的特别课室，满足不同学科的需要，其中包括保健产品中心，给就读医疗及保健产品管理高级文凭的学生进行实验，或者在保健产品专柜模拟药房进行角色扮演。而食物及营养学实验室主要是给营养及食品管理高级文凭的学生使用，进行不同的食物分析实验。在酒店管理培训中心入面设有模拟酒店房间，给同学了解业界的实际环境，为日后升学或者投身酒店行业奠定基础。另外还有时装及形象设计特别室，入面有模拟发型屋和化妆间，等同学在时装设计、化妆、发型设计和美术指导等方面掌握全面技巧。除了以上设施之外，书院和邻近的南华会达成了协议，同学可以享用健身设施和参加不同的体育班。此外，除了教学大楼四楼图书馆之外，同学亦都可以使用藏书量超过200万册的香港大学图书馆，在入面借阅书籍，令同学获取更多资讯，有利学习。港大宝良社区书院提倡全人教育，鼓励学生积极参与课外活动，发展个人潜能。如果想了解更多有关书院的资料，可致电查询热线3923-7000，或者浏览本书院网页。而有兴趣报读的同学，可以亲身去到香港铜锣湾礼顿道66号港大宝良社区书院索取报名表格，或者去书院网页下载。